我又发现了一个土豆最好吃的新做法，不用开火，没有油烟，鲜香味美，相信你也一定喜欢吃。削好皮的土豆不用切，全部放进电饭锅里面。土豆放进电饭锅里就能好吃吗？我跟你说，筷子动完了呀，出锅以后你连盘子都找不到。我这里5个土豆，就加500毫升的纯牛奶，盖上盖子，按上煮饭键，就跟平时煮饭一样的时间。等一下看看这个土豆和牛奶一起蒸熟的效果怎么样。时间到，我们开盖。哇，现在整个屋子都是浓浓的奶香味和土豆的清香。土豆熟没熟透的关键，咱们用筷子轻轻能够插透就行。全部给它舀出来，放进吃饭的盆里面，牛奶也一起给它倒进来，然后用家里祖传的擀面杖给它捣碎，捣得越细腻越好，让土豆和牛奶能够充分的融合在一起。来，你们看，把土豆泥捣成像视频中这样细腻绵密的状态就可以了。大家要注意啊，这道菜100分的关键呢，就是要准备一个小碗，上面呢已经铺好一层保鲜膜了。像我这样把土豆泥铺进碗里面，然后给它压紧压实，然后给它扣在一个盘子上面。接下来我们要熬一个灵魂料汁，干净无油的锅里面加入200毫升的矿泉水，调味非常的简单，放半勺的生抽，再来适量的蚝油呢，给它提鲜，半勺黑胡椒。这道菜好不好吃的关键就看这个黑胡椒粉了。我们先开大火把料汁煮开，等煮开之后再加入少许的水淀粉给它勾个薄芡，增加料汁的粘稠度。这个土豆泥呢，像我这样慢慢的把碗取下来，哇，你们看是不是特别的漂亮？这个熬好的料汁像我这样一浇，就这道菜成本才几块钱，但是在外面的高级餐厅和酒店呢，就得卖88一份。最后撒点炒香的黑芝麻点缀一下，我先来尝一下啊。这味道真的太棒了，这口感绵绵密密的，奶香味十足，保证老人小孩一定特别的喜欢吃。